大家好，本次为大家带来 Instagram 云控自动上号功能演示。首先安装并配置好云控连接脚本，然后将设备接入管理平台。本次使用模拟器进行展示，云手机和实体手机的操作方法一致。打开新安装的 Instagram 客户端后，进入云控后台，选择自动登录脚本，并导入需要使用的账号数据。任务启动后，系统会自动向设备发送操作指令，设备根据脚本流程自动执行登录，无需人工逐个操作账号。后台日志会实时输出运行结果，方便查看任务执行进度。无论是登录成功、账号异常还是网络问题，都能够第一时间获得反馈。如果部分设备未能正常完成任务，可以通过设备 ID 快速定位，并单独重新运行。经过测试，大批量账号可在数分钟内完成登录，极大提升运营效率。以上就是本次功能演示，更多实用功能，欢迎继续了解。